大家好，我是 Leo 高老师。今天呢，我们来探讨一下关于理想气体和真实气体的一些性质。那么我们说，理想气体呢，我们有三个假设，才能成为理想气体。哪三个假设呢？第一个，它的 molecule 与 molecule 之间啊，它的什么？它的作用力是可以忽略的，这是第一点。The interaction is negligible 啊。第二点。的 size 或者叫 volume 啊 volume 是可以忽略的啊。第三个，它们的什么 collision 叫 perfectly elastic 啊 perfectly elastic 就是说它们的碰撞是完全弹性的。换句话说，它们分子与分子、颗粒与颗粒之间碰撞，它们是不会发生能量损耗的。那么符合了这三个假设，当然这就属于理想气体了。那么这是一个考点，大家请注意，请把它记住啊。那么好，那么实际情况啊，不都是这个理想气体，大部分情况还是真实气体，对不对？那么我们说 real gas 真实气体，那什么情况下它更倾向于像理想气体？什么情况下更不像理想气体呢？好，我们讨论一下，更像理想气体情况是在哪里？如果就温度和压力来说。我们说高温、低压 （high temperature, low pressure） 这种情况下是更倾向于理想气体。为什么？我们可以从刚才的三个假设来回想一下。当你的 temperature 足够高的情况下，每一个 particle 它有足够多的 kinetic energy， 对吧？它的动能，那就可以overcome the interaction between the particles。它可以克服这个分子间的一个作用力，就是说分子间作用力这时候可以什么 negligible 忽略了，这是符合其中一个假设。第二个，当你的 pressure 足够低，那也就是说你的这个颗粒与颗粒之间的一个间隔足够大，那就说明什么？说明你的 size， 你的每一个颗粒的 size 相对于整个一个 container 容器的体积来说，每一个颗粒的 size 就非常小了，因为它间隔足够大嘛 ，pressure 很低嘛。所以说这个时候是可以忽略啊。那么我们就是说这个是符合我们的假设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它就 real gas 更倾向于像 ideal gas 啊。那么什么情况下更不像 ideal gas 呢？更倾向于 real gas 呢？偏离的更多呢？就是在 low temperature 和 high pressure 这两种情况下，它的什么？它的这个 real gas 就更不像 ideal gas。它的 deviation 就会更大，偏离更大，deviation 更大。为什么？你看，低温，它的 kinetic energy 不够大，所以它没办法克服分子间的作用力，分子间作用力 interaction 就不能被忽略。而且，高压情况下，它的颗粒与颗粒之间的这个空隙足够小，小到什么程度呢？小到它的 size 相对于整个体积来说是不能被忽略的。你就好比说，你煮了一锅粥，一锅浓粥啊。放了很多米，那你米粒与米粒之间的缝隙很小，你这个米粒相对于整个碗来说就不能忽略。如果你煮了一大锅的稀饭，你只放了3粒米、5粒米，那你每一粒米相对于整个这个大锅来说，它的体积就可以忽略的。好，所以这个情况下，高压情况下它挤在一起，那么这时候它的 size 就不能被忽略了，不能被忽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说它更不像理想气体。那我们说从这个分子间的作用力来说，怎么来更细分哪一种气体更像理想气体，哪一种气体更不像理想气体？我们主要用分子间作用力。我们讨论过啊，以往这气体啊，一般都是非极性的啊，就算是极性呢啊，它也不属于这种离子键或者是金属键，对吧？通常都是一些共价性分子啊。那么它存在的3种力，一种叫 hydrogen bonding， 一种叫做 PD-PD force。一种叫做 ID-ID force， 那么它分子间的作用力越强，那么当然就什么不能忽略就更倾向于像真实气体，不像理想气体，它的 deviation 就更大，对吧？它偏离理想气体就更大。那好，我们看什么情况下它的力越强啊？具有 hydrogen bonding 的时候，它的分子间作用力是越强的，越不像理想气体。什么分子是具有 hydrogen bonding 呢？这些。对吧？如果它是气体的情况下啊，对吧？
那什么情况它是 PT false 啊？这些。什么情况下它是 ideally false 啊？这些。那我们说，普遍来说，这些都大过这个，也大过这个。就分子作用力，它们三个是大于它们两个，也大于它们两个。所以这个偏离来说，偏离理想气体的这个范围来说，程度来说，也是它们偏离的更多，更不像理想气体。它们第二，它们最像理想气体。而在 ideally false 里面，我们又可以通过什么分子的一个 molecular mass 分子量来判断。分子量越大 ，ideally false 越大，分子作用力越大，所以偏离更多。分子量越小 ，ideally false 越小，所以这三个比较肯定是 oxygen 它的偏离更大，因为它分子作用力大 ，molecular mass 高，而 hydrogen 分子量只有2，所以它的什么 ideally false 比较弱，所以它的偏离就小，它更像理想气体。那这就是我们来判断这个真实气体和理想气体的一个关系，怎么样偏离大，怎么样偏离小，怎么来判断，以及理想气体的这个假设。好，谢谢大家。